直觉得我要被喷了。救命救命，他该死了啊！我肩膀好痛，好痛，好痛啊，好痛啊！白痴白痴。它的食材是40只，然后我自己是准备20只啊。好了，我们就要来做我们这一次的蜂蜜啤酒鸡翅跟鸡腿，然后我们鸡翅就准备了大概20只。如果你是买那种小的鸡翅或者是小的鸡腿的话，就是应该是够的。然后再来是我们准备啤酒2罐，姜姜啤酒2罐，然后姜的那种的话我会切片状。然后辣椒、白胡椒粉、酱油跟蜂蜜，好吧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总 total 需要的。其实这道应该主要就是有一种宵夜，然后忙完突然想要拎几杯可以喝的。我妈是不是很饿？我妈说怕我饿。我真的没办法感受到它到底是什么温度哎，用手臂。我觉得我很怕烫到我的蝴蝶袖，烫到我的小蝴蝶该怎么办？在等待它变焦的过程当中，可以先都不用理它。这时候就是我可以来跟你们搭讪的时候。今天过得好吗？这大概就是我也是今天这道菜最麻烦的地方，就是一定要花时间、爱、希望与勇气，懂吗？我等一下就会变身成小红帽球球。勇気よ希望よ。努力尖叫尖叫尖叫一点。哇哇哇耶耶耶，Chicken attack! Chicken attack! 哦，我一直觉得我要被喷了，救命救命，他该死了！啊，我肩膀好痛，好痛，好痛啊，好痛啊！白痴白痴。
我可是已经有正牌的女人。记得哦，油是还是热的油的时候才能倒到洗水槽哦。这个小知识一定要教给大家，因为热的油你跟着水冲下去的话，它不会包覆在那个水管上。但是麻烦前提油一定要是热的。然后等等呢，我们会先加一点点的蜂蜜下去，在这个阶段，然后最后剩下的蜂蜜的话，我们就留到后面要把它收汁的时候。再做。哦，有一个萝卜糕的味道，为什么会是萝卜糕的味道？先跟啤酒混在一起吗？哦，啤酒我们主要是加进去之后让啤酒煮滚，煮滚完之后我们才会再加蜂蜜下去开始收汁，它才会看起来稠稠的。所以蜂蜜是在这个功用。我们就要把我们两罐啤酒加下去。第一罐，加的时候我们辣椒摇小，我们需要让那个啤酒整个滚起来之后呢，大概收汁到啤酒剩一半的时候，开始加蜂蜜下去，然后继续翻炒它。翻炒完呢，它整个收汁完之后，就大功告成。我觉得累了，翻炒好累，说要打喷嚏了。烫！我的右手都变红了，我的手胸都快要小了。哦，可以了。截图吗？好啊。真的要截，你们不要搞，真的每次都很尴尬哦。那个蜂蜜啤酒鸡翅。皮已经快被我撸光了，来试试看。我没有什么调味啦，就只有酱油、啤酒、蜂蜜。哦，真的很三杯鸡。然后，哦，它很粘稠的那个糖，
它跟那边竟然是不太一样，只是外脏很像。它这里面有熟，只是不用担心入不入这件事情，是因为外面的味道已经足够把中间的鸡肉味填补起来。味道重吗？不重。真的不要被那个啤酒骗了，你那个啤酒大概是一窝的那个鸡翅跟那个小棒腿，你大概是已经到它底下大概剩腌过一点点锅底，那个时候你再加糖下去开始炒就好。前面的话你就是真的放大火给它慢慢收，因为不然我自己就觉得太焦虑，我就觉得说好，我没有做过这类型的就那个食物的时候，我就会很焦虑，想要一直翻它。但那件事情其实就是多余的，就让我自己觉得哦，我很棒。龙虾这么累呢，我就不能叫外送吗？我想来点。给大家看一下最后它长怎样，一整锅长这样。是我们的鸡翅，它其实真的是已经因为啤酒会软化鸡肉，所以它已经变得很松弛了，所以它整个都已经是快要骨肉分离。我原本以为今天可以9点多结束，就忙着忙着又用到10点多了。哦，有，说真的，我也会想要加九层塔。我等一下真的要买沙司喝了。哦，这个真的是冰沙薯配枸杞，赞，评价赞。好了，这边是又介绍了一道很费时间的料理给大家。就这样，谢谢大家收看。哦。我会好好顾好我的大拇指的，希望大家不要受伤了。希望2020年的每一天，接下来大家都可以过得非常平安健康。先不论快不快乐，平安健康最重要，好吗？请大家要好好的注意自己的健康状况，人身安全。希望每一次开直播的时候都可以看到大家。大家晚安，大家拜拜。I could swear that this room has been running out of air.